谁呀？乔总来了。是他们吗？他们还有脸来？他们还有脸到我家里来？别拦着我！都知道我们家保姆才变成这样的。李长君，你对得起我们家保姆吗？小军，我们家保姆那么信任你，但是冲着你才去的上海，你就让他现在这个样回来了啊？他们瞒着我去给人当保安，我儿子去给人当保安，你知不知道我平时多疼他？在家里连个碗我都没让他刷过，连双袜子我都没让他洗过，你让他给人当保安，他现在躺在那儿一动不动呢，他不跟我说话，他根本就不要妈妈了。保姆妈，我错了，我没教育好孩子，小心没带好保姆。妈，我们错了。